嘿，大家好，我是 Casey， 欢迎来到我体世界。这是赛后简报第25集。赛后简报是每次羽毛球大赛都会准时更新的节目。如果你不想错过台湾选手在羽毛球大赛的表现的话，欢迎订阅才不会错过哦。德国海洛300赛的八强赛事已经全部结束了。台湾这次有六组人马奋战，有三组的人马成功闯进四强，包括打赢现今世界第一的小林宝木组合的李哲辉、杨博轩的组合，还有决胜局17-19连拿四分逆转击败中国两网组合的杨肉炉，以及30分钟轻松打败世锦赛银牌昆拉武特的周天成。就让我们一起回顾台湾选手这次的精彩表现吧。那在开始之前，请让我介绍今天的厂商 Elasco。 Elasco 是个新的运动服饰自创品牌，专门贩售适合日常以及运动穿着的排汗短 T。 该厂商致力于提供更多有趣好穿好看的衣服，而且还跟运动员合作拍摄这一次的商品照，可谓是诚意十足。现在 Elasco 有新的品牌的推广活动，总共四款的衣服，八种颜色，有适合日常穿着的，也有适合运动的，都是用优质的吸汗排汗的布料制成。目前 Elasco 买一件免运，买两件送吸水杯垫一个，买三件就送运动风衣外套一件，详情请参考底下说明栏的 Elasco 卖场连结以及他们的 IG。 那首先我们就来看杨肉炉打赢中国两网组合的比赛。两网组合在一个月前的日本超级750赛中夺下了冠军，途中打败了印尼双阿、韩国崔金以及丹麦的组合，实力不容小觑。这场比赛杨肉炉打两网堪称今年最精彩的比赛之一，整场比赛堪称小说剧情，高潮迭起。如果用一句话来总结这场比赛的话，就是你逆转我，你逆转你自己，你再逆转我，你再逆转我，但最后还是我逆转你的比赛。哇，我自己也不知道自己在讲什么了，但是你只要看了这场比赛，你就会懂了。三局比赛中每一局都是逆转秀。我们先来看第一局的比赛，杨肉炉取得19-14的巨大领先，结果被连追五分追平。虽然比数只是19-19，但气势上早已被逆转了。杨博涵看起来都被打傻了，坐在地上不知所措。而杨肉炉最后完成了逆转，连夺两分，关键竟然是靠王场的发球失误。然后梁伟坑一个精彩的接发推底角被判出界。老实说，我觉得这一球应该是界内啦，但是现审不这么想，而且这场比赛没有鹰眼的挑战权，让中国组合逆转了羊肉炉之后，自己逆转了自己吞败。第二局几乎是相同的剧本，羊肉炉再次取得16-11的五分领先，中国组合再度连追五分追平。然后就是杨博涵的一枝独秀，两个精彩的放网，再加上三个自己的失误，让比分形成了拉锯战。关键的19-19，这次没有王场的发球失误的情况下，中国组合完成了逆转，夺下第二局。第三局才是最精彩的部分，我从来都没有看过这样的剧本。杨肉炉再次取得了15-12的领先，结果中国组合连拿三分追平。
就在这个关键的逆转时刻转播断讯了。哇靠，我在直播的时候我差点把荧幕给砸了，在节目的最高潮的时候搞断讯，哇，我还真的是没有见过啊。这个断讯维持了超过五分钟的时间，恢复讯号时候已经是19-19了。在15-15断讯的时候，中国组合率先拉开比数，来到了19-17。羊肉炉连救两分回来，到现在的19-19。关键时刻，卢靖瑶的重杀取得了赛摩脸的机会。赛末点这球，羊肉炉整球都挨打，但是杨伯涵一个绝妙的出界判断拯救了这一球。所以我们总结这场比赛，第一局中国两网组合逆转了气势，但是关键的失误逆转了自己。第二局中国两网组合成功逆转羊肉炉，扳平了战局。到了第三局，成功从12-15逆转到19-17，中间还断讯差点砸掉荧幕，但是最后羊肉炉连夺四分逆转获胜。这个剧本恐怕连漫威都写不出来吧。而在羊肉炉跪地庆祝的同时，王场一度想要摔拍泄愤，最后跪地自责自己的表现。的确，不管是第一局19-19的发球失误，还是第三局赛末点的封网出界，都是非常离谱的失误。希望两网组合的心态可以调整回来。那也恭喜羊肉炉打进了四强赛，面对到是丹麦的组合，生涯对战2-5的劣势，今年打了两次都是0-2被碾压。希望羊肉炉能够报仇成功，达成连续两周都闯进决赛的创举。下一场我们来看今年最大的惊奇，李哲辉杨伯轩的组合打赢现今世界第一的小林宝木组合的比赛。小林宝木是去年的世锦赛冠军，也是今年大马750赛以及泰国500赛的冠军，在第一局就展现了恐怖的压制力，李杨组合整局挨打没有任何反抗的能力，12-15应该是整局最精彩的一球。即使李哲辉这一球已经救得非常漂亮了，也刚好擦网，但小林还是能够把球拨到对角去，创造进攻机会给宝木，比数随后就被拉开，小林宝木组合以21-14赢下第一局。第二局可能是李杨组合渐渐能够适应小林宝木组合的扣杀，他们接杀回击的品质慢慢在变高，例如8-8这一球。当李杨组合的防守慢慢提升之后，小林宝木就必须打得更极限才能够拿分，导致他们失误率的上升，例如13-10的这一球。又例如17-14的这一球。但真正让李杨组合能够反败为胜的是杨伯轩的往前攻防，他总是能在前三拍就找到空档打穿小林宝木的防线，例如15-12、17-15、18-16、18-18的这四球让局势瞬间逆转。李哲辉最后两次的回击让小林失误，让李哲辉杨伯轩成功逆转了第二局。防守能力的提升以及短兵相接时的突破能力的提升，是李哲辉杨伯轩能够逆转比赛的关键。比赛来到第三局，李哲辉在5-5的时候秀了一手坐地回击，震惊全场。
下一球6-5大概是整场最多拍的来回，李哲辉找到机会赢下这一分，让士气大振。双方随后进入拉锯战，11-11，杨伯轩再次找到突破的机会。小林保木急忙回防中场，结果李哲辉精妙的放网绝杀。15-15，换小林来秀一手放网的绝杀。在小林精彩的防守之后，李哲辉这个冲抢让整个右场都空了出来。小林马上拨对角绝杀。比赛来到17-17，杨伯轩再次在网前找到突破的机会，但是没能延续优势，反倒是被迫先起跳防守。李哲辉精彩守住近身的扣杀之后，聪明的挑对角抵消了优势，让后续杨伯轩在网前能够找到反手围攻的机会。可惜擦网让保木能够接住这一球，最后失误收场。关键时刻，李哲辉抓到对手发高球，守住了第一个赛末点。关键的21-21，李哲辉在往前找到了优势，但没有能打穿对手的防线，非常的可惜。小林见状，马上反手围攻，推到对角。杨伯轩一颗不可思议的反拍甩向对角的底角，让保木必须要飞身救球。但是保木同时判断失误，以为出界，所以没有打，让李杨组合率先取得了赛末点。赛末点，杨伯轩又再往前找到了机会，拨向空档之后封网，真的是太漂亮了。整场比赛看下来，杨伯轩在网前的表现真的是太完美了，很多时候都是一己之力创造优势，并且自己得分，基本上就是1-2。是李杨组合能够紧咬比分乃至最后反败为胜的最大关键，而李哲辉在最后关头站了出来，守住了赛末点也是非常的关键。整场比赛两人各司其职，发挥得非常的出色。除此之外，整局比赛三局下来，小林保木组合大概发生到4-5个发球失误，也是个关键之一，让李杨组合的气势能够保持在高档的水平，最后才能完成这一场逆转秀，打进今年第一个四强赛，面对到的是英国的组合，生涯对战2胜0败没有输过，可能还真的有机会打赢暌违3年的决赛。希望两队男双能够成功会师决赛，如果真的实现的话，我恐怕做梦也会笑。最后我们来简单聊聊其他四强比赛。周天成以2局21-10碾压了世锦赛银牌的昆拉武特。其实第一局一度只以10-9一分领先，但自此之后，昆拉武特就跟刚才那场的直播讯号一样，消失不见了，一波11-1直接结束了比赛。昆拉武特在这段时间内的跑动以及回击都非常的散漫，控球失准，失误一堆。小天其实没有打什么很精彩的球路，昆拉武特就自己自爆了。甚至最后一球，周天成的扣杀还蛮明显的出界的，但是昆拉武特连争取的意愿都没有，就直接放弃了，让我看不太懂昆拉武特到底发生什么事哦。整场比赛只花了30分钟就结束了，最大的亮点我猜应该是高姐开心的模样吧。周天成秋风扫落叶，晋级到四强，面对法国的波波夫，两人生涯没有交手过。目前周天成3场比赛全部都是2-0，体力应该不成问题才对，今天应该还是很有机会能够打进决赛的。到了男单的下半区，金廷在没有龙王的比赛就是那么猛，2场2-0打赢了奈良冈功大以及洛建佑，倒是我没有预料到的。另一边的乔纳坦则是输给了斯里坎特，这一对的印尼兄弟还真的是没有办法交手，今年完美的错开彼此，他们两个上一次交手已经是2019年的事情了，就看金廷能否为他的兄弟报仇吧。至于许文琪打奥运希望的比赛，
他们生涯三次交手都是许文琪被让一追二逆转败，而这一次的输法还是一模一样。他们两个人同为节奏控场型的选手，都是透过控场创造时间节奏上的优势，从而压迫对方的防守的打法。第一局许文琪的跑动速度快，控球也相对精准，让奥原希望打得很有压力。但比赛来到第二局开始，奥原希望依然能够跑跑跳跳的，但是体力下降的许文琪就只能被动的跟着奥原希望的节奏走。节奏控场的对决从来都是一步慢步步慢的，特别是许文琪并没有强而有力的扣杀作为摆脱的手段，恶性循环的情况下被让一追二并不意外。许文琪如果想要突破奥原希望的话，在体力上的调配要下更多功夫才行。不过也恭喜奥原希望，希望他能够夺下冠军，重返暌违一年半的颁奖台顶端。而马林打张艺曼的比赛也是非常的精彩，跟羊肉炉那场一模一样，都是3局21比19，而且第三局马林一度以18比14的领先，结果被张艺曼暴打一顿6比0的攻势。特别是18比16那颗扣杀出界，感觉让他的心态彻底炸裂。马林都已经怒吼了，结果才发现出界，随后就疯狂失误，直接丢掉比赛。最后我们两队台湾惊奇的女双没有意外的输掉了比赛。世界排名217名的胡林芳林小敏的组合面对排名第12名的中国组合，以14比21、15比21败北。而排名65名的徐雅琴林婉清的组合面对排名28的印度组合，还能够拿下一局，算是虽败犹荣了，结束了他们德国海洛赛的惊奇之旅。希望他们能够继续努力，下周的澳洲赛还能够看到他们的精彩表现。那如果你想看昨天的赛后简报，你可以看这支影片。如果你想看上周法国赛的精华，你可以看这支影片。谢谢大家，今天我来我的体世界是 Kissy， 我们下次再见 ，Peace out。